蜡笔小新闹钟音效扭蛋，开到动感超人小新，外观是一个迷你小闹钟，可换电池，指针不能动，有点可惜。闹钟按下去。第二个是乖乖的小白，下一个是蜡笔小新包装吊饰，又抽到小白了，背后也有设计，很不错哦。今天的蜡笔小新扭蛋你觉得如何？感谢您的观看，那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